哲涉贪遭起诉，并于元旦当天请辞民众党主席，经中央委员会推举，由黄国昌任代理党主席。柯文哲习在开庭过程脱口请辞党主席，并指定黄国昌帮忙，即便未讲明帮忙何事，外界仍认定此举是在钦点黄国昌出任党主席，因此挺柯派大多支持黄国昌任下一届党主席。而黄国昌14日也在脸书发文表示，将会投入党主席的补选，更提出说要做到3件事：台湾的第三势力是得来不易的火苗，对台湾民主未来的发展至关重要，绝对不能熄灭。这是我与柯文哲主席一直以来共同的信念，对此我们坚定不移。在柯主席因外力逼迫而余下的党主席任期内，我认为这个政党需要做到3件事：第一，延续柯文哲主席开放包容的精神，透过2026的地方选举为台湾发掘更多领导者；第二，坚守台湾民众党草根精神，台湾是台湾人的台湾，不是民主进步党的台湾。最后，我们必须接起柯文哲主席所开始的火种，团结更多台湾人民加入我们改革的行列。除代理党主席黄国昌呼声较高外，同样居参选资格的前立委蔡壁如是否参与补选引发关注。对于党主席补选，蔡壁如说，目前党内要寻求团结氛围，如果党内有人愿意出来承担，就会全力支持。沟通好了，我就全力支持他。